刚好被爷爷听到耳朵里。爷爷严肃地要求熊谷去向夏芽道歉。熊谷离开以后，安治爷爷痛苦地趴在地上，因情绪激动病情恶化，再也没有站起来。熊谷也因此没有见上爷爷最后一面。从那以后，熊谷和夏芽之间有了一种隔阂，明明心系对方，表面却总是针锋相对。更糟糕的是，不久后公寓楼被划分在拆迁范围，他们又不得不陆续离开这里。每当夏芽想起他们的快乐时光，就会返回公寓楼里。正是那些记忆形成了诺波这个能量体，才能让大家遇见它的存在。公寓楼成了海上孤舟，也是大家生平警戒，人人心急如焚。他们并不在乎诺波是谁，更在乎如何逃离这里，要不然自己变成饿死鬼会更加可怕。在场的人都很恐惧，只有女孩夏芽显得神情自若，因为她早就准备了很多的小猪泡面和汽水。大楼漂浮在海上的经历她不止遇到一次了。她说一切就像梦境一样，没什么可怕，醒来的时候就会回到现实世界。她这么一说，大家突然觉得这是一次很有趣的梦游。只有熊谷坚定地认为，这不是什么梦境，而是真真实实的经历。当